这个星期所有的拍摄工作都因为疫情的关系被取消了。我是在前几天的时候接到这个消息。老实说，我刚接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是相当的沮丧，而且这一个损失呢，对我来说其实还是蛮大的。但我并不是一个会去钻这个死胡同，并不会一直去想怎么会取消，不，因为它就是发生了，我也没有能力做任何的改变，所以我就朝我下一个目标去想，就是做 YouTube 频道。我希望可以赶快尽速的把 YouTube 频道做起来，因为我离毕业已经不远了，所以我就想了很多很多的企划，比如说专业的摄影教学，有一些有趣的内容，我还希望可以日更 Vlog。然后我就会不断想我今天可以拍什么样的题材，甚至是做很多很多计划。我还学习了字卡，我也想要上一点字卡，要上字幕，然后再想片头，然后各式各样的。但是要制作一个比较可以说是品质比较高的影片，需要时间也相对来说要比较多，要比较久，再加上测评教学 Vlog，很多影片这样子交错在一起，同时进行的在进行拍摄，然后还想做一点比如说游戏啊，然后也希望可以做一些直播什么的。计划比较多，但是人就这一个，就这24小时可以用，然后一时之间我就觉得我好像有点做不太过来，然后我也希望可以把这些影片赶快把它拍出来，赶快把它制作出来，就是有点急吧，就是。就好比说你明天开始就要考试了，然后总有五个科目，然后你一个科目都还没有准备好，然后就会在读这一科的时候就想着下一科，或者是就在想着要怎么样赶快把这些全部都读起来，然后就开始忙东忙西的，也不知道在瞎忙什么，就是一个处在一个比较乱的状态，然后心情比较沮丧的状态，然后顿时之间我就失去了信心，就是就感觉。就没感觉了，就好像不知道怎么样才可以把这件事情给做好。不过还好，我女朋友马上就帮我找回了这个状态。首先带我出去转了一圈，放下手边所有工作，去看了一些电影，放松一下。就是在这种紧要关头的时候，反而是需要去放慢这个节奏的，就是太急太紧张反而会做不出好东西，然后也给我很多很多的意见，提了很多很多的想法关于影片的内容等等，所以我很快的就在这两天找回了状态，所有的影片内容都按照计划开始去执行。今天我们来拍频道新计划的一个片头。我今天是来抢 RP 的。原本我是拍了一个新的关于摄影，一个从初阶到进阶的一个一系列影片，但是我们后来讨论一下，想要换一个方式来跟各位分享摄影方面的一些相关知识，然后应该近期就会推出了，所以可以期待一下。